爸。太好了，你爸没在家。我在家呢。爸，在家呢。在家呢。儿子回来了，爸啊，自个儿一个人在家呢。废话，不自个儿在家，我还找个老太太啊。哎呀妈呀，那得真找，那得有老太太能来呀。哎呀，爸，看你长得跟我似的，我怎么能跟你一样呢？ 啊，你说你都三十好几了，到现在还没搞着个对象，你得跟你爸我学。嗯。我上小学的时候就招老太太，到后来人给我起外号啊，叫老太太乐。哎呀爸，那你把老太太叫出来呗。叫，哪有老太太？这有。爸，这是我给你介绍的女朋友。你今儿吃什么东西把你撑着了吧？我女朋友我用得着你给我介绍啊？大哥，哎，你精神不好啊？哎呀，爸，你看，这不挺好的吗？